大家好，我是尤钓行。用拉饵和搓饵进行抽窝，以及用窝料打窝的选择，主要取决于具体的鱼情和水情。下面我就自己的一些经验体会分别说一说适合抽窝和打窝的不同鱼情。适合使用拉饵或搓饵抽窝的鱼情主要包括：一、当鱼群离底时，或鱼群集中在水域中上层时，更适合使用拉饵抽窝。因为我们虽然是抽窝，但同时也在兼顾钓鱼，拉饵可以漂浮在水中，更容易吸引离底的鱼群和中上层的鱼群。在抽窝的同时，经常有鱼吃钩饵，实际上就达到了边抽窝边钓鱼的目的。当然，这并不是说拉饵抽窝不能钓底，在水不太深小杂鱼少的情况下，同样可以钓底时抽窝，在水比较深时也可以用搓饵抽窝。二、钓小鱼时拉饵也是一个好选择，因为拉饵的状态可以根据需要进行调整，例如调整饵料的软硬程度、饵球的大小等，更容易被小鱼接受，吞钩更容易。如果钓个体稍微大一些的鱼，就可以用到搓饵抽窝了。当鱼进窝了，有时还会有接口，这也说明用搓饵抽窝也能够实现边钓边诱。即使鱼在没有进窝前，用搓饵抽窝所散落的饵渣会更多一些，这就比较适合诱钓大一些的鱼。三、在冬钓时，由于气温低，鱼儿活跃度降低，使用拉饵可以更容易吸引鱼儿的注意力。同时，鱼的张口比较小，用拉饵抽窝更适合边钓边诱。总之，用拉饵还是用搓饵抽窝，简单一点划分的话，就是小鱼适合用拉饵，大鱼适合用搓饵。下面再说一说适合使用窝料打窝的鱼情包括哪些情况。一、当钓鱼地点水比较深时，窝料打窝可以确保饵料在到达底层之前不会完全雾化，从而更有效地吸引底层的大鱼。二、当钓鱼环境中存在较多小杂鱼时，窝料打窝可以帮助将饵料投放到目标位置，避免小杂鱼过多干扰。三、钓大鱼时，窝料打窝的效果通常优于拉饵或搓饵抽窝，因为窝料可以在水中持久地释放气味，吸引大鱼前来觅食。总的来说，拉饵和搓饵抽窝更适合在鱼群集中、钓小鱼或冬钓等特定情况下使用，而窝料打窝则更适合在深水、杂鱼多或钓大鱼等情况下使用。具体选择哪种方式，还需根据实际的鱼情和水情来判断。同时，钓鱼人还需要根据所钓鱼类的口味和所处环境的特点，合理搭配窝料，以提高钓鱼的成功率。好了，喜欢视频，请关注、点赞、转发，谢谢。